我们要公正，要自由，要民主，这是社会的核心价值观下，老强调民主和什么自由，错的，这个价值观是错的。大家好，我是大王，我是小王。刚才大家看到的这位左右互搏、口若悬河、情绪激动的演讲者叫做郭继承。郭继承是北京师范大学哲学博士毕业，现任中国政法大学马克思主义学院副教授。你看这搞哲学的嘛，他就应该思想深邃、逻辑清晰、言之有物啊。但是就有好事的网友就总结了郭继承教授不少的这个前后矛盾的这些演讲，我们一起来继续欣赏一下。有的学生说了，这个社会是个拼爹拼关系的社会。我说你看清楚，你爷爷如果跟那个爸爸一样，给国家抛走了洒热血，是个参加红军的老红军，你不就红三代了吗？是不是这个道理？男人女人权利平等那个概念没人反对。我说女人呢，还是守自己的本分好，有道理吧？既然嫁到这一家了，婆婆想要孩子生，老公想要孩子生。我是一个吃素的人不吃肉这个不能吃，那个不能吃，你的身体你看看，人家有的人你不如人家的。我说我从你身体健康的角度少吃肉，你不吃肉，老子喜欢吃，我喝酒，我吃肉，你喝那个酒，你延年益寿吗？你光宗耀祖吗？一瓶酒背后那么多粮食，你拿着人民的血汗自己去这样糟蹋，不是丧尽天良吗？你看西红酒，所以朋友们，你们喝酒的时候喝的不是酒就喝的是整个宇宙的信息咱们中医的人，你培养孩子考中医药大学的时候，一定要拿出我说的几个。中医药大学就是按照西医标准培养，基本上培养的都是中医的败类。我是读康德的时候这个，你说当时我读懂了没有？我诚恳的告诉你实话说，能读懂一部分，这是真心。你说没懂我也跟你讲，可能你说我懂那也是假。康德、福云尔、黑格尔大概都没有跟我对话的这个，我乱说。我非常非常敬重西医我的身体曾经得过一次肺炎，那一次是西医青莲霉素半个月的青莲霉素给彻底根治的。朋友们，抗生素对抗，其实细菌也是一种生命，你们承认吗？细菌过它的，你好好过你的，健健康康的生活。细菌和人众生平等，你为什么老搞人家呀？杀什么呀？我看这个视频就有一个直观的感受，就明明他说的这个黑观点和白观点是针锋相对的，完全对立的观点，但是呢，他在不同的场合就说的头头是道，而且仿佛他自己就是真理的化身而且还赢得现场的阵阵掌声，好像他就曾经真的忘了他自己在不同的场合说过截然相反的观点。就有网友评论说说郭老师的这个自我打脸艺术登峰造极，无出其右，这种操作比魔术还魔术，比变脸还变脸对，就感觉他好像已经完全忘记了他在不同的场合说过相反的观点，就仿佛那个不是他自己，是平行宇宙的另外一个他。那么问题来了，郭老师人家是怎么做到的呢？有的人可能会说，是不是他记性不好就前几年的演讲说过黑，后面就忘了，就像你刚才讲的，结果呢对自己呢又反驳了一遍。其实人家郭老师是非常聪明的，比如他说民主和自由不重要的时候，通常场合是需要强调秩序强调集体、强调听话的时候，这个时候民主和自由就先缓一缓应该以集体和秩序为重。但是我觉得郭老师片头那句话也有点过于用力了他居然说是错的，老强调民主和什么自由，错的。你看，当场合一变，比如需要展示开放大度，展示和国际价值接轨的时候，郭老师就说民主和自由是社会主义价值观。而且他在每个场合都让一些缺乏独立思考和认知的观众，怎么就听起来都挺有道理就他的说法。比如他在讲这个男女权利平等的时候，这是一个基本的概念，在当下的文明社会，没人会反对吧？但是当郭老师需要讲女性可能需要付出的时候，应该承担生育职责的时候，他就可以说嫁到了这家，婆婆和丈夫要孩子就得生他觉得不应该崇拜神秘力量，就说这会断了自己的慧命和智慧。
当他在另外一个场合觉得神秘力量很重要的时候，他就会说神秘力量在保护青城山和泰山都是拥有神秘力量，自然灾害都会少一些。就是啊，而且脸不红心不跳，一点都不心虚，就感觉他讲话吧，完全就是为了他的立场服务，而不是为了探寻真相，就感觉这种演讲吧一点价值都没有。对，就是功利性的演讲。就有人说嘛，这种见什么人说什么话的能力，其实呢，它算是一种社会生存的智慧，就是在不同场合啊，说出符合听众预期的话，就能往往收获掌声和支持，甚至得到一些高层的赏识哈。但他忘了现在是互联网社会啊，互联网都是有记忆的。没错。但他觉得好像就前后哪怕说话对不上，可能也没有人就像这位网友这么有心的去把他这些话啊剪辑出来，然后放在一起。他觉得只要现场的观众满意，那就足够了。他一个人呢就能摇身一变，一会儿呢从坚定的反自由派变成热情的自由捍卫者，然后下一个场合就有可能变成这个反自由派，就从左到右，从右到左来回横跳啊。如果呢就是你说的话前后矛盾，但观众依旧鼓掌，那说明那已经不是在讲逻辑了，对吧？就是在讲一种情绪管理。就说观众需要的就不是逻辑，就是那种爽感。你说到他们心坎里去了，他们就乐呵呵的鼓掌啊，情绪高涨。哪怕你不久之前刚刚否认过自己啊，观众其实就不在乎你到底说了啥，他们在乎的是你有没有让他们在现场感觉到我被代表了。而且你发现没有哈，就他这种夸夸其谈、志得意满，在演讲中呢不断的设问，一脸得意，好像他自己的论知啊还高高在上的那种表情。他们呢就特别善于设置一种情绪和道理上的陷阱，就把人忽悠进去，甚至啊前后是完全自相矛盾的。就这种人的演讲吧，往往就先预设一个立场，然后围绕他自己这个当时的立场呢，就绞尽脑汁去解读一个现象或者一个道理，根本就不是啊真正的客观的就事论事。就像1+1明明等于2，然后他非要说1+1等于3，那怎么办呢？那就不得不给现场的观众设置各种逻辑陷阱，然后还有情绪陷阱，把你们弯弯绕进去。就这样的人，他就特别会忽悠那些认知比较低的哈，容易被情绪左右的那些观众。而这样的人呢，往往又是社会中的大多数哈。所以这样的演讲者，他往往还真就挺受欢迎。当然了，还有另外一个人是例外，比如就是大兵。大兵其实也是经常不断的设问，也经常皱着眉头，有一点那个高高在上的那种认知比较高的感觉。但是人家的高高在上和郭继承那种就不一样，就他那种就是说我已经把话说到点上了，能不能理解和接受那是你自己的问题，我不会再耗费更多的精力去给你做更深入全面系统的解读。但是因为大兵他输出的呢是真正客观的价值观和社会的规则的现实，所以他并不预设立场，所以就从没有发现过他自相矛盾的地方。这样的人的话，才值得一听。你说的大兵啊，就让我想起余华。余华最近几年呢，超级的火，深受年轻人和中年人的喜欢。大家亲切的管他叫做潦草小狗，是因为他的形象啊，跟一个真实的小狗特别的像。但最关键的呢，是因为他说话特别的真实，而且在不同的场合，人家的观点啊，那都是前后一致的。所以从这一点来说啊，我觉得郭教授他不应该去讲哲学，他应该去讲辩论啊。他可以一会儿站在正方的观点，也可以一会儿站在反方的观点，反正对于郭老师来说，人家没有任何心理上的负担啊。本期就讲完了，下期再见。下期再见。